千遍，仍然日夜的見面，彷彿知音相識於昨天。這世界雖不斷改變，新鮮的聲音在播演，最刺激的火焰消失中流火，搖動了節奏，將拘束也衝破。最好聽的歌，時空不可隔阻。理想的新境界，歌聲中發展。時代會變化，歌聲不會轉變。